是后面情况有恶化啊，就是状态那天还是不见得好，就可以及时更换成输液的一个方式哈。尤其是你发现它瘫起了、微起那种哈，你可能还是要带过来输，有可能低血糖那些了啊。他都不吃饭，平时啷么弄嘛？吃饭了会给开点那种代餐，好，那种主食代餐。感觉有点痛了啊。流食的那种形式，它可能好吸收一点点。那狗粮就不对好，狗粮的话你吃进去多半啊，那个液体的它至少